其实呢，早上洗头根本没有办法很快出门，好吗？所以呢，我的建议是，你们最好是晚上洗头。如果要早上洗头再出门呢，千万也不要湿湿的去做捷运，好吗？如果你是长头发的人，当然头皮就是一定要，你可以头皮吹干，头发大概吹个八分干或七分干。如果真的没有时间，那如果是卷头发的人，我会建议可以擦一些免冲水的护发乳啊，然后再用烘皂烘干。最快的方式是，如果你洗完头随便吹干，你想要很有型的话，可以搭配一些发饰，比如说发箍啊，或者是发带。其实这些都是一个很不错的选择哦。